说国话。上期我们说了此花无日不春风，这幅图中主体月季花的花头部分。今天咱们来说说它的叶片。叶片讲究的是一个疏密关系，咱们可以是3、5片这样去找规律。拿出来咱们的颜料碟和大号尖毫毛笔。首先我们先来调整一下咱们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当中我加上了这个浅一点的这个深绿的色彩，接着再去调整一个藤黄色，给它们融合到里边去。颜色呢，在深的地方可以多加上一些这种花青的色彩。首先说咱们在表现那种浓淡的时候，如何去区分？就是咱们多数的情况下，比如前边可以是浅的，后边可以是深的，拿深的去挤出来这种浅的。还有一种是咱们也可以前边深，后边的淡，也是一个对比的关系。不只是咱们花鸟当中，其实山水当中也有一些这种远景、近景的浓淡之分，这就是一个对比的关系。有了层次，画面就丰富了。现在我是用这种淡一点的这种深绿为主的一个颜色。咱们笔尖上来上少许的一个淡淡的花青色。首先先来第一片叶子，它的一个大小其实可以接近咱们这个花瓣的大小，因为咱们这一侧会有个9尊，所以先从这个中间的一个位置偏上一点。先来上一片叶子，1、2笔就完成。拉下来，头上也可以不是尖的，咱们给它收住一些。这是第一片叶子。之后我们去找结构，咱们可以往两边去调整。比如这个叶子，通常咱们见到的它是有3到5片，我们可以是随着它这中间大一片，旁边咱们带上这么一片小一点的叶片去给它生花，后边第3片窄一些。这是第一组叶片的一个穿插关系。接下来我还需要用到一个颜色，就是我们挤出来一点这个赭石的色彩。来，赭石这个色彩，有些叶片它的笔尖上会放一点这种赭色，或者是放一些红色。如果咱们喜欢比较亮一点的，可以用这个珠标，甚至用一些这个曙红色。咱们还是用这种看薄一点的这种绿色，淡一点，以这种深绿为主。之后这个笔尖可以来上少许的这个淡的赭石，注意用深绿和赭石去微微的调试一下，两边产生这种高低错落的一种关系。往中间去穿插，这边中间的一圈会稍微大一些，1、2笔去完成。笔尖略带淡赭石放到这，分成这3片，然后这边咱们也来上这么3片，往里边去穿插挤进去，这就是一个密集的关系。之后呢，我再去穿插，再来表现下方的叶片，可以拿一个深的来给它衬托。重点加上一点花青，可以先画9尊，也可以先画叶片。能掌握好哪种，咱们就先画哪种，这个呢没有固定的要求。等画熟了以后，这些顺序都是可以自己进行一个这种调试关系的。包括我在画画的时候，我可能先画叶片，或者是我先画后边，我再去画前边的这些都是可以的。这边咱们先分组，先来上面看1、2、3，都是以3片进行一个中间的穿插。后边咱们再往上去翘一些，
这种叶片的一个时候，我们也是看好，还是用这种绿色，咱们再来上一些这种淡的赭石，让它们有点棕色的一个效果，往这个左侧来延伸，中间来一片大的，咱可以比这花瓣略微的侧一点，一个叶片推着笔去行走，两边的叶片咱们给它延伸进来，也遮挡在里边，它是一个紧凑的结构。这是左侧中间到左侧的一个比较密集一点的这样的一个大的结构关系。如果咱们在画叶子的时候，可能有些空白比较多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多加上几片叶子，但是外轮廓的结构它也是参差错落的，咱们可以是找出一些透气的一个变化，最后去穿插一些枝干的这种连接。现在呢，还是这种以石绿色为主一点的这种颜色，笔尖上略微淡一些，淡淡的赭石色，我可以是往这个右上方，和它正好是相对的过程，压下来往前略微的收住咱这个笔尖，不要太刻意的去表现。之后笔尖没有颜色以后，咱们再来调整这种淡赭石色。往上延伸，有这种小叶片挨得非常紧，比较瘦小一些。之后咱们再往上方去延伸，中间的大一点，笔尖来上少许的一个淡淡的这种花青色，浓淡的层次很重要。立起来一些，咱们上这一大片叶子，一两笔来完成。那两边的小叶上，咱笔尖加上一点淡赭石色，好一片，左右两侧去穿插，最后这个右侧的一块，咱们也是多加上点水，这个叶片的颜色咱们可以画的淡一些，适当的去调整它之间的这种关系。这是中间叶片整体的表现了，接下来就是我们对于酒樽的一个处理了。这个酒樽也是以墨色进行一个勾勒，有这种虚实的一个变化，线条还是偏干一点。咱们用这个淡一点的墨色进行一个勾勒，拿出来咱们一支小号的毛笔，调整一下我们这个淡墨。首先这个最上方有这么两个凸起来的这种小的结构，再离这个叶子比较近一点，我先来上这第一个小结构，小的弧形，一个小扇子，两边凹下来。现在勾勒出来这个小的结构，左侧这一块我可以给它增加上一点这个小的厚度，然后旁边来敲这种小的线。现在这个长短是相当于这个颜料盖子一个半多一点，然后我再去深花，比它的略高一些，遮挡在后方的这样一个小结构，咱们也给它挨到后边，略微高一些，它是长在另外一个圈那块的，给它收进来。之后是咱画面当中还有一个叶片，给它压到这了。我们可以是提前预留出来，也可以是在拿捏不好的过程当中，咱们来上一点这种淡绿色，来上一点这种淡赭石。我可以是把这个小叶片先画完整，咱再来画遮挡的酒樽，就比较好解决我们对于画面的一些处理了。现在换回咱们这支淡墨的这支毛笔，干一些弯曲。首先这个酒樽它是围绕着咱们所看到的这个结构略带转折和弯曲的一个变化，因为它下方的一个枝被遮挡住了，甚至是被一些叶片给挡住了。咱们先画一半，弯曲着有这样一个小的口，适当收住，后边有一个厚度，
往这弯曲下来，给它圆收。这是咱们喝酒的时候，这倒出来这个酒水，中间再补充上这一个小小的厚度感，给它延伸，收起来，这就是咱们对于一个最上端的一个结构调整。到了下边，咱们再去延伸，要注意了，上边略宽，慢慢的收拢下来，咱们弯曲产生一些变化，收进去，适当调整咱们这个遮挡的关系，再往这边走，略带对称，还是弯曲着，收进去。这是上方略宽，下方略窄，产生这种凹凸变化。再往下走的时候，咱们就可以增添一些这种小的一个这个腿往下延伸，还是同样的墨色。咱们可以先画左右两侧的上宽下窄，由于站下来一些弯曲，给它落下来，后边产生一个厚度，由宽到尖，左右两侧它是一个这种半对称的一个效果，往这一侧给它遮挡下来，弯曲的带进来，适当的遮挡进去。里边的厚度多出来一小部分，其实这露一个小腿是什么原因呢？它其实有3个腿，所以我们可以在后方给它稍微的遮挡进来一个瘦小的短一些，因为它在后边略带一些弯曲，咱们往后边给它进行一个这种遮挡的效果。这是它的一个底端，适当收拢住，上边再来上一些这种小的细节，还是用这种虚的笔触，咱们把中间来上2条弧线，适当产生这种刚的笔触，弯曲的弧线可以断开。之后咱们这种刚笔触给它戳上一些这种纹理，这就是对于这个酒樽结构的一个表现。中间这一块还有这叶片往里边垂进去了，咱们可以把这最后的这个下方垂叠的这个叶片给它添加上浅一些的这种绿色，笔尖上可以稍微的上一点这个淡花青，咱们给它垂进来，让它们长在里边，垂进去了，包进来，这是一组。如果离得比较远的，咱们也可以再把这块再给它垂下一些叶片。本来已经一次性说完了，可是导出了3次都不成功，只能删减再删减，后面剩下无法导出的，只好下次再说啦。